假如说我希望让使用者可以填一些资料在这里，那比如说我今天启动表单，哎，各位可以看到，类似像这样。那我希望就是说呢，当我跳出这个表单之后呢，它可以帮我填一些东西。假如说第一个啦，哎，姓名帮我填上去，假设是 AA 这个，那它的成绩的话有三个，比如说第一个它80分，Enter 一下65分，Enter 一下98分，最后我希望怎样？哎，可以按下新增，它就自动帮我把这四个讯息帮我丢到哪里呢？丢到这边的最下面一列，加一就是第七列的下一列，第八列。然后呢，把这四个资料呢，帮我丢到那个地方之后并且帮我算出什么平均成绩。这个一到 G 栏是自动产生的，那 A 到 D 栏是我们输入的。输入完之后的话呢，自动帮我产生这几个合格不合格多重。那我按新增之后的话来看一下。那按新增之后的话，除了把资料丢过来之外再来可能更贴心一点，因为你输入势必你需要输入下一个人成绩，所以可能你需要怎么样把这个表单里面输入的资料删掉，然后呢游标再放回到姓名的后面，这样就更贴心了。OK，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按一个新增，那你会发现这个地方有没有我资料已经帮我丢过来了。然后呢，自动算出它的什么呢？平均成绩合格不合格，还有它的等力是多少，并且帮我把旧的资料删掉，游标，所以说这边还有个游标，游标自动放在姓名的地方，那它可以怎样？再输入一个成绩，所以你会发现 Enter，其实我刚刚游标放在面试口，Enter 一样可以了，这样的话很方便啊，所以自己做一个这样的系统，以后你要输入其实也很方便，就是。你看资料的时候，哒哒哒哒哒哒，就可以直接给它输入了。这个好处是除了自己使用方便之外，你给其他人输入资料的时候，他们也将来也比较不会找你麻烦。不然有的时候你明明叫他怎么输入，他回来资料就不是那个样子。那你光要检查他们输入资料的错误可能比你自己重新输入可能还要花更多时间。这个是好像每个地方都一样，因为像之前遇到像那个电商业也是，他们各家的分店回来，尤其是前端的贩售人员或者是业务人员。你明明叫他输入什么，他就是给你乱输入一堆。那后来我跟他讲说，不然你就弄个这个嘛。他说，哇，这个东西太棒了，从此以后呢，完全不需要再检查资料来源的错误了。不然他们以前光要去检查那个 data 里面到底哪些错，就花费非常多人力跟时间。所以这部分的话，主要的用途在这，而且感觉应该会蛮专业的。会不会很困难？其实我是觉得还好，我没有固定的 SOP 啊，反正你就固定到我讲方法。第一步、第二步就讲内容，所以我们把那步骤都精简再精简，只要照着我讲的那个步骤做，就可以产生你要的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基本上你用在各行各业，像什么进销存系统其实你也可以用这个来做就好了，有没有？你进货出货，然后库存等等的，你也可以利用一个表单，就可以让使用者自行去填写。OK。那怎么做呢？我想我们按部就班来看第一个，我已经先把整个这个逻辑先跟各位做说明了。第二个的话呢，我们接下来这个是完成的档案，那我把它关起来，我们换成刚刚那个档案好了。刚刚那个档案因为我这是其他地方上课的档案，我先把它调出来，因为已经做过了。那刚刚我们这个地方是没有那首先的话，第一个我们如果要产生刚刚那个东西，那个叫表单。那表单要怎么做？第一个，切到开发人员里面，找到 Visual Basic 里面。那我们刚刚有用的一个模组，不过这边的话，请注意哦，按右键，请你插入之前是模组，请你找到上面有一个叫制定表单，一插入制定表单。这个时候的话呢，它就会跳出有点像一个小画家吧，其实这有点像小画家，然后你要在上面做什么呢？做我们要做的那些东西，你把它怎样，像小画家一样把它填上去就 OK 了。第一个先按右键制定表单。第二个的话呢，我们其实可以参考了，参考这个来做。那表单的做法，我的习惯会按照我一个诀窍第一个由外而内由左到右，反正呢先由外，外指的是外面这个表单，做完之后再往里面做，第二个是里面的东西呢，由左到右分别把它完成。所以第一个的话呢，我们已经先
那个插入一个制定表单，第二个由这个表单里面呢做一些相关的设定。那哪些设定呢？第一个哈，我的习惯会把这个表单的 name、特别重要，底下这个属性哈，可能如果你没有叫出来的话，那你记得在检视里面呢还要再把这个属性视窗一定要叫出来。那我要把这个表单的名称做变更，它预设叫 user form 1、所以请你把它改成 叫 home 好了，因为我习惯给它一个 home 的名称。第二的话呢，就是把那个它的左上角这个叫 user form 1的这个名称，怪怪的，把它改一下，改成什么呢？也许我们参考讲义里面叫做乘积系统好了。比如说这边的话，那这个是把一个属性叫 caption， 把它改成叫乘积系统。好，所以这边的话呢改一个叫乘积系统 Enter。 好，你会发现哦， Caption 哦主要是控制什么呢？控制这个左上角的这个名称，它是在 Caption。 好，这样子第二个部分名称改一下左上角。再来呢，底色的部分的话呢，你可以选择有个叫 Back Color。 好，所以其特别重要，底下那个属性如果暂时没有用到的我们就先不讲了。如果当然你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自己玩玩看，那个属性的名称都是可以拿来设定这个表单外部的状态。所以属性其实就是，属性应该中文意思应该就是什么，这个东西的外观吧，它的状态、颜色啦、大小啦等等的相关讯息，也就是说里面都有，你可以去针对那背景颜色就被卡了，所以点击它，找到调色盘，给它一个，我这边是设定成浅绿色吧，OK， 这会不会太深了？浅一点 ，OK， 这样好了，浅绿色，OK， 好，由外而内嘛，外面 OK 了，外面设定了三个地方所以按右键呢，先插入一个制定表单，那这个表单的名称跟背景颜色还有 caption 三个地方呢，第一个帮我先做变更由外而内外已经 OK 了。再来里面的部分呢，我还需要做什么呢？需要给将来使用者可以填资料。所以填资料它只需要填几个资料呢，填姓名跟什么呢，跟这上面 这三个栏位所以呢，我需要什么呢？在这个表单上面呢，帮我放了，总共会有前面会有那个四个标签，然后呢，后面呢可以让使用者填的部分的话，就有四个文字方块，再加上一个按钮，其实就可以了所以由左到右，那我们分别再来看，就是由左到右的话，那接下来就是一样特别注意你点一下表单之后它理论上会出现这个叫工具箱。但如果有的人每次看到那个叉叉就想要点它一下，如果不见没关系啦，请你到检视里面的那个什么工具箱把它点进来。那再来的话呢，我们由左到右，所以呢基本上我们会利用工具箱里面有三个控制项。第一个控制项呢是大 A， 这个叫标签。第二个呢是小 A 小 B， 是文字方块。第三个会用到的是一个按钮，叫做什么命令按钮。所以基本上工具箱会用到这三个东西。那待会就是由左到右分别把它加上去就 OK。那怎么做第一个我们先用大 A， 点击之后拖拉。这个其实只是在那个输入的前面让使用者知道说你这个地方要输入什么。那我就先拖拉一下。第一个呢，先把它的 caption 里面的名称改成什么呢？我们跟讲义一样好了，姓名长得像这样子。那我要怎么加那个字你就打一个姓名就可以了，姓名 enter 好 OK。 那么在 caption 上面打一个姓名 enter， 好，你会发现呢字已经跑上去了，但是有个问题字太小，对不对？怎么办呢？字太小的话呢，请你往下拉，它这边一样会有一个属性叫 font。 font 属性有没有？底下就这个在 font， 但是特别注意
如果你要设定它的字的大小，它浴室好像才9号字，那怎么变哦？特别注意哦，旁边有个很小的按钮，因为同学常常找不到这个按钮，因为我每次给同学练习说，哎，奇怪，你为什么字还这么小？因为他找不到那个字大小设定。记得在那个小小的按钮上面点一下，预设9号啦，所以我建议大概改成16号字差不多。OK， 好，那再把这个大小稍微调一下，然后调缩小啊，背景颜色的话就 Backcolor， 把它改成灰色的吧。OK， 类似像，哎，这个太灰了，这个好了。OK， 好，有一点点就可以了哈。然后姓名做完一个之后的话，就完成第一个姓名。啊，可是底下还有三个嘛哈。啊，其实理论上哈，我的习惯是这样啊。其实你做好一个之后，底下那三个长得应该都跟姓名一样，差别只是里面的字不一样。哎，对，所以我的习惯是 copy。那 copy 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什么？你可以按滑鼠，再按 Ctrl 键 ，Ctrl 键先按住了哈，然后拖拉两个、三个、四个 ，OK。而且你看哦，拖拉多么精准啊，有没有？刚刚好位置就在应该的位置。不过如果你今天哦没有像我这么精准，你可能会变成这样子，有点像那个、啊、小学生排队，有没有？明明应该排在一起，他就给你乱排，怎么办？没有关系，在那个 VBA 里面有一个功能，你选取它之后，如果像排头为准，向左看齐，有没有？好，那怎么看齐？第一个把它选起来，上面有个格式，有没有？对齐，主控向左圆，有没有？按下去，全部都对齐了。第二个呢？哎，你们间距好像不一样啊，你不要有的近有的远，对不对？排一样嘛，怎么办呢？很简单，格式里面有一个什么呢？应该猜也猜得出来，这应该是什么呢？垂直间距设为什么呢？相等，有没有？就刚刚好了。OK， 应该可以理解吧？哈，啊，其实上面有蛮多功能的，可以帮助你把那个表单呢做得很漂亮。啊，不过基本上啊，表单也不需要那么漂亮，也不用这么花俏，大概基本功能，主要可以满足我们的输入自动化的目的就可以了。啊，确保就是你输入资料是完全正确的，才能够被输入。不然的话呢，有的时候啊，你会发现给人家的东西就是回来就惨不忍睹，反而要花更多时间处理。倒不如呢，你在让他输入之前呢，就先给他一些规范，让他遵循。反正一个萝卜一个坑，你这个地方没输入，我就不给你过。反正你不要乱输入，你怎么输入，你就是不能过。好，哎，他就会乖乖输入了。然后，不过最好啦，你底下可以再放个说明，哦，什么什么说明。不然的话，有些 user 还是问题一箩筐。那当然，前面你设定好规则，后面就简单了。哎，真的，很多事情你就不用再花时间了。否则的话，哈，你之后要花很多力气，其实就处理一些。有点像，这叫什么？用别人的错误来惩罚自己哦。那其实大部就是你干脆前面先把规范先设定好，哈、哦。OK， 第一个哈、哦，先把那个四个栏位名称加啊，再来就更改那个上面的名啊。我其实偷懒一下，可以把这上面三个 Ctrl C， 然后呢，我就直接把它先把它的 caption 改一下。那我有时候会把它直接贴到这边来，好，然后再怎么样呢？用剪的把前面两个剪下来，好，哎，等一下 ，Ctrl Z， 这个应该是有啊、哦、面试考，所以我把这两个哈、哦、贴的话是贴整个，然后再把前面两个剪下来，把这个后面拿掉，哦，然后再什么？再贴一次，好、哦，反正再来怎么样？再把这个，哎，这个剪下来。有没有？然后呢，再换这个，啊，再把刚刚最后的贴，啊，这个拿掉，好，这样就 OK 了，等于也是用贴的啦，哈、哦，复制一个，然后贴，就是最下面那个先开始贴了，然后把前面两个的东西剪下来，然后贴到第二个，那第二个再把第一个剪下来，再贴到第一个去，啊，不过可能会有空白的东西，你可能要把空白的部分拿掉，好。那我们第一个就是先把前面的标签
做完了。哦，那这个地方我讲过了，先由外而内，然后呢由左到右哦。那右的话呢，特别注意就是我们再来就是放文字方块，因为我要让使用者填资料，所以我在这边文字方块拉一个之后的话，一样放一个。哦啊，大小的话你大概调成大概这么大吧，哦，你就在自己控制一下大小。然后呢，位置如果不对的话，你可以再调一下。啊，如果你要跟那个 label 就是旁边这个标签一样高的话，你可以怎么样？从左到右选取，让两个一起选取之后，用格式里面的对齐，对齐什么呢？主控项的什么呢？上缘就可以了，有没有？你可以以那个我们的左边那个当基准，然后呢，左边那个就主控项，你可以去对齐它的上缘。OK， 这样的话呢，基本上哦。就会是比较刚刚好符合上面一条线，那底下这边就是再把它拖拉，有没有？按 Ctrl 键，我是习惯复制一个，再一个对齐一下 ，OK， 然后再来 Ctrl 键按住，好，基本上哦，哎，不过间距不太一样，没关系，选起来了吧？格式垂直间距设为相等，哎，这样就 OK 了。啊，最后的话呢，再加上一个命令按钮，把它。拖拉放开啊，大小哈，自己决定好了。命令按钮加上去之后的话呢，把它的 caption 上面呢输入叫新增好了，好新增 OK。然后呢字的大小呢，把它改成16号字，这边一样，放着旁边有个小按钮按下去。那字的颜色的话呢，哈，我们这边我看哦，把它改成红色的字好了，好，所以红色字的话就是。它叫 full color， full color 指的是前景的颜色，把它改成红色的字。好，这样子的话呢，我们表单就大功告成了。可以，应该还好吧，哦，就是主要是设定由外而内，表单先做完，表单有设定三个地方，再来的话由左到右，所以先标签文字方块，再加上一个按钮。啊，分别呢把它的外观呢给做一些设定，那做完之后的话呢，我们表单呢就诞生了。好，就到这边为止，应该很简单，应该顶多跟小画家应该难度差不多啦，哦，只是你们可能要熟悉那个上面的属性部分，哦，那最后其实如果你要启动它的话也很简单，上面有个执行嘛，如果你把它执行一下，它就跳出来，就长这样子了。好 ，OK， 那以后如果你要执行它的话，顶多再写一行程式，增加一个按钮，按下它，它就可以被叫出来了。那你以后呢，就让使用者怎么样？哎，你以后输入资料，请你在这边输入，你不要直接给我在 Excel 里面输入。这样的话，以后哦，真的就几乎哈，你以前会遇到的问题，资料上面的错误啊，从此以后再也不会发生了。OK， 那这个当然很多同学哈也把这个方法用在他们工作上，还给回应的其实都还蛮好的。像之前有个同学是，他是什么公卖局，在公卖局上班，他底下有500多个经销商。那经销商他每一次他是给 Excel 档期，经销商自行输入资料，可是回来的资料他光要检查那里面的错误，哈。他就花非常多的时间，不生其扰，每次跟经销商讲说你输入资料说怎么样，哪些地方啊，哪怎么样输就是会有问题。后来呢，他就直接用这个表单的方式呢给经销商，所以以后你就不要直接在上面输入，你就直接给我在那个表单上面做输入就好了。后来发现哦，再也不用为了检查资料错误的问题烦恼，因为不用浪费时间。后来发现哦，他时间真的减少非常多。哦 ，OK， 因为别人的输入错误哈，需要造成后面的人的很多很多的困扰哦。所以如果说你可以在前端，当他要输入的时候呢，就把他可能犯的错误呢给挡下来的话，那后面基本上应该就比较不用再花多余的时间哈。去检查那些错误啦，我觉得这个是有其必要性的。哪个地方需要呢？只要你有需要让
前端人员帮你输入一些资料，我觉得都有必要，就是千万不要给他们直接在 Excel 上面输入哦。